雾霾治理任重道远，室内雾霾净化技术正在步步升级。纤维过滤式、静电除尘式、负氧离子式，敬请收看《走进科学·室内除霾3.0》。2016年12月，京津冀6省市被雾霾笼罩，北京市启动了空气重污染红色预警。市教委要求幼儿园、中小学实行弹性化上课，尽量减少户外活动的时间。今年2月，华北多地又发出了空气重污染的预警。那么，雾霾来临，我们足不出户，静静地待在家中，是不是就安全了呢？雾霾是一个人人都在关心着的话题。遇到了雾霾天，我们出门的时候呢，肯定会戴上口罩，甚至有人戏言啊，干脆我们戴上防毒面具得了。那么等我们回到了自己的居室之内呢，我们一定是紧闭房门，窗户也一定关严了。但是窗户关严了就一定有用吗？来，给您做个小实验。这里呢是一个空气当中 PM2.5 值的一个测试仪，很简单，大家从网上也可以购买啊。这个东西现在显示我们的演播室，因为有新风系统，所以呢显示的数值是44。哎，您看啊，我们假定啊，这就是我们房间的窗户，我们进去了，看看这个数值有什么变化。同样还是44。可是呢，如果说此时此刻外面雾霾来袭，我们想啊，有这样的一个玻璃罩子罩着它的话，其实就相当于是我们把房门紧闭，窗户关严了。但是窗户关的再严，它也会存在着缝隙，就像我们的这个瓶子、这个杯子一样。那么这种情况之下，雾霾能不能进来呢？来，我们看一下。我这里呢有一个简单的我们导演做的道具，还是挺有想法的。这是一个大的注射器，前面呢是一根电子烟。来，我们看一看啊，假如说现在外面的空气质量发生了急剧的变化，哎，有雾霾来袭。大家看到了吗？我们的数值在不断的升高。也就是说呢，就算是您把窗户都关上了，但是在严重的雾霾天里啊，您家里的 PM2.5 值已经爆表了，达到了999。这也就是告诉我们啊，就算是您有窗户的话啊，有的时候室外的这种被 PM2.5 严重污染的空气同样也会影响到室内。那么这两者之间的关系到底是如何呢？赵斌，清华大学建筑学院建筑技术科学系教授，主要从事室内空气品质、建筑环境传热、空气洁净技术以及应急通风策略等方面的研究。我们的研究有这么样一个数据，在正常情况下，就是你没有采取其他措施，只要就算是你的门窗紧闭，那么室内的 PM2.5 浓度大约也是室外 PM2.5 浓度的1/3到2/3。那么在这样的环境下，室内的这个环境也不是安全的。那么怎样才能清除掉室内的雾霾呢？安装室内空气净化装置是最简单的方法。现在市面上室内空气净化器有很多种，但从技术类别上讲应该有3类：纤维过滤式、静电除尘式和负离子式。我们一般来说它分为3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呢，我们称它为空气净化的 1.0 技术。那什么叫空气净化的 1.0 技术呢？其实就是咱们老百姓现在千家万户用的最主要的一个技术类型，我们称它为纤维过滤式。这个听起来有点高大上。那什么叫纤维过滤式呢？我今天带来了2个道具。对，可以一下就看出来了它是什么原理。这是一个很普通的一个小家电，一个风扇，这是一个很简单的滤网。纤维过滤式的原理很简单，相当于就是它把空气强制对流，把风扇转起来，然后让这个空气呢经过一层的滤网，这样就把脏东西呢把它阻隔住、过滤住，然后留在这个滤网里。对，这就是空气净化的 1.0 技术。
纤维过滤式的空气净化器，优点是购买时价格便宜，安装方便，即买即用。但它也有不足之处，就是有噪音，滤网滤芯需要经常更换，后期的维护费用较大。为克服耗材大的缺陷，净化器的第二代技术应运而生。空气净化的2.0版本呢，我拿来了一个更加简易的一个道具解释一下，因为大家肯定听到一个名词叫静电除尘，那静电除尘到底是什么呢？其实它也并不神秘。我这里做了一个简单的一个设置，首先是一个模块，这个模块可以同时发出正高压和负高压，这个就是静电除尘净化的一个基础。正高压和负高压之间的压差有时候能达到几十万伏甚至上百万伏，是非常高的一个高压。然后我又做了两个金属极板，就是当两个金属极板它一个带正电一个带负电的时候，脏空气进入这个机器体内，它首先会使它的颗粒物这些脏的污染物灰尘带上负电，最后就收集到这个正极板上，简单来说就是这样一个过程。采用静电除尘方式除霾，可以不用更换滤网和滤芯等耗材，风机的功率也不需要太大，这是它的优点。但是市面上单一的静电除尘式空气净化器却很少见，这是因为它有一个致命的缺陷。但是呢，由于高压静电这种方式呢，它在击穿空气的过程当中势必就会产生臭氧，所以这个是现在静电除尘器被人们认为是它的一个比较明显的缺点，比较诟病的一个地方，因为臭氧本身也是一种空气污染物。另外，静电除尘装置是通过高压放电的方式实现的，需要安装到人们接触不到的位置，所以常常安装在新风机的机组内。新风机组其实诞生已经有很多年了，最早它的用途呢，其实不是为了净化，最早它的用途是为了把室外的空气通过强制对流把它带到室内，来降低室内的二氧化碳浓度。但是随着之后的发展，尤其是室外的这个污染物浓度越来越高，室外的空气越来越脏，我们就发现不能简单的就把它的这个空气就通过这种处理带进来了。因此呢，也有新风机组加了滤网，加了静电除尘，我刚才介绍过两个技术。这是一个最近安装了新风系统的家庭，由于装修时没有预留风道，新风系统的进风口只好在阳台的玻璃上打洞解决。价格是将近是不到20000块吧，因为装完之后的话，其实没怎么赶上中午霾天，但有两天可能也是在200多、300左右，室内基本上能净化到大概60以下，整体的效果还不错，但是就是噪音可能会稍微大一些。一般情况下是白天开，睡觉的时候一般我们室内会选择可能噪音更小的一些这样的净化器。当天马先生家附近官方监测到的雾霾指数是186。马先生把一个测霾表伸到了窗外，静置了一分钟，雾霾指数逐渐上升，拿到室内时已达到了155。随后马先生关闭了窗户，打开了新风机，他要测试一下新风机组的净化效果。现在大概这个新风系统呢开有半个小时左右，这个距离这个新风系统呢是2-3米的距离啊，这我们家客这是我们家客厅，就是离我们家新风最远的这个卧室啊，大概应该有个7-8米吧。那这新风呢到达完了，一般晚上小孩睡觉的时候，我们还会再加一个空气净化器或者离子塔，完了来让植物的这个可能这个PM2.5 可能会降得更低一些。有小孩的马先生对自己安装的新风系统并不十分满意，整体的净化效果和效率还是挺好的，但可能也有几个问题。第一个是说，因为一般情况下的这个房子的这种结构都是卧室，离客厅更远一些，可能客厅那边的到达率可能会稍微差一些。第二个就是可能噪音比较大，第三个就是说，可能移动起来不太方便，冬天呢可能它这风口会出一些冷风。新风系统可以实现室内外的空气交换，在新风系统中加入高压静电和纤维滤网，还可以去除雾霾，这可是一个一举两得的设计。那么一般家庭安装新风系统
是不是最好的选择呢？新风由于是直接从室外起风，越是在雾霾严重的时候，那么对新风系统的污染就越厉害，那么就也有可能新风系统成为一个藏污纳垢的地方。对于普通的民众来讲，使用过程中维护不当，它会成为二次污染。那么有没有一种没有噪音，不会产生二次污染，又能节省电力，还不用更换耗材的技术，来解决室内空气污染的问题呢？通过几年的摸索，科研工作者们有了新的发现。所以我们在研究过程中，我们就发现呢，我们希望找到一种与之前的技术完全不同的3.0技术。我们也对之前的技术进行了很多年的研究，我们发现在一个地方也许我们会找到这种突破口，那就是负离子技术。负离子技术最早用于医疗保健，负离子中的负氧离子被称作空气维生素，对心血管和呼吸道疾病的病人有辅助治疗的作用。那么这种用于医疗保健的技术怎样才能净化空气呢？赵野和他的研究团队发现，如果负离子和负氧离子浓度足够大，它会使空气中的颗粒物全带上负电，这时候带电的颗粒和不带电的颗粒就会天然的结合在一起。在这样一个负离子场内呢，我们空气中的非常细小的颗粒物，尤其是现在比较头疼的这 PM2.5 都会聚集成 PM5 PM10 甚至以上。对，当颗粒物变得越来越大的时候，它就不能入肺，对人的这个心血管的危害也会越来越小。同时当它聚集变大之后呢，它就会降落沉降下来。思路有了，可是怎样才能在空气中制造出高浓度的负离子呢？我们需要有满足两个条件，第一个是用传统的角度来说的话，我们需要超高的电压，几百伏甚至上千伏上万伏。第二个呢，我们需要找到一种特别合适的材料，因为我们不只是把它升压了，我们更需要的呢是把这个负氧离子把它输送出去。赵野和他的同事们发现，采用传统的线圈升压的方法来获得负氧离子，需要上千伏的高压电，很不安全。而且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控制不当会产生臭氧，这样就会出现和静电除尘技术一样的问题。所以我们就在想，能不能选取一些其他的材料来辅助我们激发这个高压，来生成这个负离子和负氧离子。赵野曾经在这个实验室里待了300多天，通过这个实验台来检测各种各样的材料，探寻既能激发负离子又不会产生臭氧的方法和材料。我们最后在国内在国际上不断地在寻找这种新型的材料，我们完全放弃用线圈来升压，最后找到了一种这种材料呢，可以用其他的方式把其他的能转化为电能，在转化过程中呢能不断地升压，因为它的相对结构相对稳定，材料相对稳定，同时呢它升压过程相对温和，所以说它就可以保证制作产品的时候能不产生任何的副作用。这就是发射负离子和负氧离子的特殊材料，工艺非常精良，一锁就是3000多根。通过它用温和的方式激发负高压，可以生成负离子，包括负氧离子。我们源源不断发射负氧离子之后，我们又发现了第二个问题，就是负氧离子这种特性呢，它在空气中的存活时间非常短，只有0.几秒，它的迁徙距离也非常短，相当于它既活得不长，跑得又不快，所以覆盖面积特别少，这个让我们很苦恼。因为如果我们让它做这个除霾的目的的话，它不可能只覆盖一个非常小的空间。我们最早的一些尝试呢，发现它跑个半米，基本就消失了。传统的思路是用提高电压来获取更多的负离子，但臭氧也会随之产生，怎么办？赵野和他的团队又发明了独立变频的专利技术，在激发器的另一端找到了突破。相当于是我们把这一个发生装置我们拆成了两个，起到一个互相推动互相促进的一个阶段。比如说你放不出了负氧离子，我们就用一个正极来吸引它，相当于强行的用异性相吸原理把这负氧离子再拉出来。
当拉出来放得稳定之后呢，我们再把这正极停掉。通过源源不断的频率交替，负离子的发射距离越来越远。现在一套额定功率3瓦的设备，它发射的负离子可以达到7米以上，覆盖30平米以上的面积。这30平米指的不只是它负氧离子能打过去，因为负氧离子有可能能打得更远，这指的距离呢是它可以影响的净化面积。为了直观地观察负离子的净化效果，研究者特意做了一个试验。他们在两个杯子中注满了烟气，将其中一个通过导线和负离子净化器的发射端连接。2分钟以后，连接负离子净化器的杯子中的烟雾全部沉降。而另一个依然烟雾缭绕，负离子除霾在实验室中得到了验证，那实际生活中，除霾效果如何？负离子室内净化系统在实际使用中到底效果怎样？它同一般的净化器有什么不同呢？在中关村的一栋办公楼里，人居环境专家赵飞为我们详细介绍了负离子净化系统的使用情况。它的原理呢，你看已经开机了，没有任何的声音。为什么呢？因为里面没有风机。没有风机它靠什么原理呢？是下边我们放射出高活性高浓度的负氧离子，那负氧离子本身带负电，那么它会结合空气中的悬浮颗粒物，那些小的细尘啊 PM2.5 为代表，让它们也带上负电。那带上负电之后呢，您看到这个机器上边有一个这个金属的这个污染物收集器，它是带正电的，那么异性相吸，很简单，那么逐渐的这细小的颗粒物就全吸到了这个集尘器上，那么空气也就干净了。那么这个设备周围的空气 PM2.5 浓度降低之后呢，远处的高浓度的 PM2.5 又会渗透过来，逐渐达到整个房间的净化。这个房间有400多平方米，分为3个区域，总共安装了20台负离子空气净化器。同净化器相连的还有监测雾霾指数的仪器。看现在室内温度，室内空调吹得比较热，27度，二氧化碳浓度在523，是相对是比较新鲜的一个环境。一般到1000以上，可能是就是二氧化碳浓度相对较高了。那么现在室内 PM2.5 在3微克每立方米。那么今天您看，这500啊，今天这么厉害，500是这个指数。那么今天的 PM2.5 室外是449，北京市今天是这个高浓度的 PM2.5 爆表的。负离子净化器功率很低，只有3瓦左右，每天24小时开机，一周耗电仅有1度。负离子净化器实现了无噪音、无耗材、低能耗和无二次污染的目的，可室内的空气交换又是如何解决的呢？对，你看这是办公区的这个监测器，现在 PM2.5 是9这个地方啊，然后二氧化碳浓度500多，也是非常好的一个二氧化碳浓度。人多了以后，二氧化碳浓度会升高一些。当室内充满了负氧离子之后，那么窗缝进来的颗粒物呢，可以被拦截在窗户附近，那让它吸附沉降在窗户周围。那么同性相斥，让颗粒物都带上同种电荷之后，也会相对被推开一些。那所以适当的开窗，开一个缝儿，可以让空气流通，但是颗粒物不进来。北京某小学安装负离子净化器已经好几个月了，可是到底效果怎样？许多学生家长和学校老师质疑这种没有声音、没有风感的净化装置。周末，他们委托专业的检测机构进校检测教室的净化效果。这个是测细颗粒物 PM2.5 的仪器，是微电脑激光粉尘仪。然后这个呢，我们是针对这个仪器设备运行可能产生的臭氧，我们这个进行的是臭氧浓度的采集。然后还有一个牵扯到的参数就是，电磁辐射，我们这个是专门测量这个公平电磁辐射的一个仪器。安装好设备，检测员首先采集了教室内本底数据，包括 PM2.5 的指数，
电磁辐射的数值以及臭氧浓度的样品。咱们通过这个仪器的测量，这间教室的本底值的浓度是0.185毫克每立方米，这个就是185微克每立方米，浓度已经很高了。打开负离子净化器后，检测员又对教室内的电磁场进行了测量。磁场咱们这个数值大概就集中在30多纳特，咱们国家这个标准给的是100微特，所以说这个差的也是差不多有1000倍左右，这个对人的危害是很低的。半个小时后，教室的 PM2.5 的浓度下降到了50左右。接近一小时时，检测员又一次采集了 PM2.5 的数值。咱们这个采集的时间已经采集了59分钟了，所以咱们这个净化器也就是说已经开启了59分钟，然后咱们又做了一个 PM2.5 浓度的检测，现在可以看出来就是说这个浓度值已经降到了0.038毫克每立方米。空气采样器也在一小时后完成了空气采样，检测员把空气样品带到了实验室，在那儿他们通过专门的仪器分析出了样品中臭氧的浓度。经过检测，我们测得当时环境当中的臭氧的浓度是低于我们这个方法检测线的，也就是说对检出。教室中安装的负离子净化系统，所有的数据已经通过互联网上传到管理平台，管理员只要打开电脑就可以查看各个教室的情况，并远程控制设备的开关。一旦教室空气质量异常时，系统还可以通过网络发出通知，提醒相关人员采取措施。现在，负离子净化器的研究者们还在进一步优化净化器的相关部件，降低净化器的成本，让更多的人通过室内除霾的3.0技术，提高生活的品质。现在呢，为了对付雾霾啊，大家真是想出了不少招数。因为有些人也考虑到了，我们不可能永远只是居住在自己的家里足不出户，那么我们还会到公共场所，我们还会坐公交，我们还会坐地铁，我们还会开自己的车，怎么办呢？于是一些小巧的防霾产品就诞生了。你比如说，现在可能有不少这个买车的用户肯定都会选用一些车载式的这种小巧的空气净化装置。简单的说呢，往往呢，它都是这种滤网式的啊，也就是这种借助吸附功能来清除我们车这个空间当中的 PM2.5。还有一种呢，就是负离子式的。您看，像这几种呢，都属于是负离子式的。简单的说呢，就是通过释放这个负离子，然后吸附啊这个带有正电荷的这些小颗粒，然后把它集中在表面，保证呢我们的空气是干净的。甚至呢，有人开发出了啊像这样可以挂在脖子上比较小巧的产品。总而言之吧，我们为了对付雾霾，真的是想出了不少的招数。人居环境专家赵飞博士还通过已经安装的空气净化系统采集到了空气质量的大数据，现在他们正在利用系统数据构建楼宇建筑的空气质量图谱，为教室、办公楼等建筑提供诊断，对建筑本身出现的漏风、空调分布不均、能耗浪费等问题提出改善建议，为构建绿色环保低能耗的生活空间贡献他们的聪明才智。怎样的超级材料才能保障救援人员安全穿越无情的火场，甚至抵抗高温蒸汽的喷射？超级材料防蒸汽避火服，上集。